四川一座修建在山顶上的寨堡，被誉为川南第一寨堡。这里易守难攻，四面绝壁，成为清末时期的避世圣地。当年发生了什么？人们为什么会选择来到这里？我们在环中国西部自驾，在四川自贡，来到了山顶之城三多寨。我们现在走在这条乡间小道上面，向左前方行驶，只能容一辆车通过。非常的难走，好考验我这个新司机啊！觉得如果在这里你有一个电动车的话，会对。刚刚很多电动车把我们超过了。我们现在呢已经到达了三多寨了。对，三多哪三多？多福、多寿、多男子。嗯，这个是出自《庄子·天地篇》的一句话。除了这个三多呢，其实还有另外一个三多，是三家人的姓，因为当时有三家大盐商联合起来出资修建了这个寨堡，所以说也有这个寓意的。对，这个寨子我们刚走过来的时候，其实它还有城墙，但是里面呢还是挺现代化的。那我们现在呢就走进这个三多寨，去里边看一看它是一个什么样子。三多寨建于1853年，当时正是自贡盐业发展的鼎盛时期，其寨由李、严、王姓三大盐业世家领头，凑巨资修建。其寨因盐而兴，是盐业文明的一颗明珠。我们现在已经进入这个三多寨了。刚刚从旁边看，这个三多寨地势还是挺险要的，因为它是四周最高的一个点，然后旁边就是那种相对来说可以算是悬崖峭壁的地方，所以我觉得这里还挺易守难攻的。曾经的三大家族为什么会将寨子修建在偏远又极难到达的山顶上？他们在防御害怕着什么？在我们继续了解古寨时，一群鸭子拦住了我们这样的不速之客。耶，看着鸭子，耶耶，哎呦，大家看，我已经被这群小鸭子围攻了。你的脚上有什么东西？哎哎，在蛇里还带儿啊，放在蛇还带儿啊，不知道有虫子吗？其实我被他们啄着的时候感觉脚好舒服啊，感觉跟做足疗一样。SPA 鱼疗，我这是鸭疗。鸭疗。齿上印。嘿，齿上印。想吃我的鞋带。吃吧吃吧，你们想吃啥吃啥。哎，脚真的是试一下，试一下吃我。他啄到了我的皮肤。我们把鞋子伸出去之后，他们就会过来。离开主街道，走进更加古老的巷子内，这里的每一堵墙、每一块瓦，似乎都在向我们诉说着这里的故事。那看到刚才的街道呢，现在再看一下这个街道。对，就是古老一点。从刚这个寨子的南门进来，向右转，这边有一条古街道。这个就算是三多古寨的一个古街道。会小一点。谁在画恐龙？因为自贡本来就是恐龙，也算是出土了很多恐龙化石嘛，所以说也有这一个点赞。所以看现在这个街道就变得小很多。但我觉得挺舒服的，又是麻将。哦呦，四川人真的很喜欢麻将。我们发现这里的石头跟刚刚我们去的那个渡槽的石头是一样的，好像也是砂岩。你看一抹就掉下来沙子。看你们在玩什么呀？没有发照片。哦，看照片嘞，这林俊杰吗？宋亚轩，林俊杰是不？宋亚轩，对，就是那个什么难什么那个组合的，时代少年团啊，时代少年团，我知道，哦，我在那个什么王牌防弹少年团，时代哦，就那个王牌对王牌里面有他。你们喜欢嘻哈吗？不喜欢，喜欢组合。其实我是一名 rapper。继续了解这座古寨，我们心中的疑问也慢慢解开。走到这块之后，突然感觉豁然开朗，你可以看到很远的地方，这边是那个古城墙，应该是修复过的，
不过可以看出来这边的地势的险要，明显外面这个崖面就是一个可以说是横切的，就这样竖直的下去。那为什么我们这里啊要修建在这么高然后易守难攻的地方？对，其实这个是有一段历史的，在清末的时候太平天国运动曾经影响很多地区嘛，然后战乱，在自流井地区的大盐商们就集合起来一起商议筑寨然后自保，之后呢就选了这一片地方，因为周围都是一片平地，然后这块相对比较高一点，就是易守难攻，后来就在这里筑堡了。嗯，而且这个规模是真的大，我们在这走这个感觉镇子好大呀，就是一个普通小镇的一个规模，又有古又有现代的那种感觉。对，我觉得还是古偏多一点，因为它的商业化不浓重，完全没有用。对，真的是山顶之城，我觉得还可以这样叫。对，我们现在呢往前面再走一走看一看。曾经的太平天国运动迫使人们背井离乡，来到了这样偏僻的地方，而当太平天国运动结束之后，住在这里的人们又有了新的选择。在这个山顶上我们发现了很多这样废弃的老宅子，在太平天国运动结束之后，这里的局势就稳定了，然后很多盐商耐不住寂寞就迁出这个堡，然后后面外来移民啊各方面各地的人都会来到这个堡，所以呢当时的盐商其实并没有留下来在这里。三多寨虽然建在山顶，但是却拥有着肥沃的土地，这也解释了当时盐商们选址的一个原因。你看这可是一个平地，人家这山顶就感觉真的是大，一片儿，一圈儿是这样竖着下来，然后上头是一个平地。嗯，你看旁边我都悬崖了。哎呀，好地方，来这儿度假美的很。而且你看一下，这是又有镇子，又有这农村的田地，这么大一片都是田。这个山顶上呢，不仅有耕地，还有池塘，然后那边呢就是耕地了。三多寨易守难攻，即使到了抗日战争时期，这里依旧固若金汤，守卫着每一个村民。在抗日战争爆发之后呢，寨堡也增设了防空洞，可以看到这个防空洞呢其实是临崖修建的，进到这个防空洞里很高，这个应该叫猫儿洞吧，可以躲在这里面吧。可以看到这里呢是寨子的东侧，那边是有高速公路，这边可以明显看到它是一个悬崖。来到三多寨的东门，这里更能展示出曾经古寨的魅力。相比于刚刚我们进来的南门呢，这个东门明显感觉就更古老一些，更原始一些，可以明显看到它这个墙上还是有当时装门的那个孔洞的，这个石头也风化的比较厉害，包括这个门洞下面的其实也是有一块条石的，这个是进门的一个门槛。从东门下去我觉得坡度和南门差不多吧，比其他地方要缓一些，相对来说是比较方便的。一座魅力古寨不仅通过它的美吸引着来往的游客，更通过发生在这里的故事诉说着那段曾经已被人忘怀的辉煌岁月。西部的故事还在发生，快上车，让我们继续出发。